兄弟们，今天是风和日丽的啊，天气也不错啊。来到你妈欧，欧妈你还是你妈欧，这个名字起的哈。一个老客户说设备坏了，让我过来看看，我不确定是不是这家厂。他这刚搬的新厂啊，我没来过哈，今天第一次。我一看里边的产品啊，就是这家的啊。我带了线啊，客户说这个设备加工是就是自动报警的啊，我就怀疑肯定是线啊。车间灰尘非常大，密度板加工密度板的啊，眼睛都睁不开。哎呀，这种厂我待1分钟我就受不了啊！也不知道这些工人是怎么过的啊。就这台机啊，前年卖的加工中心啊，而且这个师傅很难沟通。我都说了，报警的时候要拍一下驱动器啊，我好判断。结果来的时候设备他又不报警了啊，所以说他当时没拍，我也不知道到底是哪个地方出了问题。为了安全起见，我就把他的轴每一个都查了，给他保养了一下啊。然后他跟我讲是 X 轴，然后我就把这个线换了。我大概率推断是这个线有问题，但是我不换吧，又怕我一走啊，他这边又要报警，然后还得回来麻烦啊，我只能把他这个线给他换了啊。经过40分钟吧，那个线很难换，把它换掉了，换一条，因为它是老款设备，线在机床底下4杆的3轴4杆。换完了之后，我再等了一会儿啊，加工两张板子没什么问题了，应该就是问题解决了。